照顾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想听的歌谣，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河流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火虫都带你逃跑，想见的歌谣永远的依靠，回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。杰伦，谢谢，希望这个惊喜大家会喜欢，好不好？对，今天很开心能够在这里，我们为了致敬白衣天使们，我们一起很温馨的聚在这里，对，跟他们说辛苦了，辛苦了。而且呢，这个好像一首歌是不够的，一首歌不够。对，因为我看到很多这个医护人员呢，其实这些白衣天使他们希望可以来看我们的演唱会，真的哦。目前的情况，我觉得我们线上的这样的方式还不错，不错啊，这个方式不错。对，我之前帮这个张学友，学友哥写过一首为了医护人员的歌嘛，对，等风雨经过，要不要我们来 cover 一下这个歌？ cover 就别了吧，除非你要我模仿张学友，我可以，我可以试试看。这学友哥可能会看得到啊，不行，不好意思啊，学友哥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觉得 cover 学友哥的歌压力太大，是不是？不如我们就来 cover 另外一首。你有写过一首歌的？我有写过一首歌，叫 Stay With You。Stay With You。但你会唱吗？哎呦，来听听看就知道了。长长的黑夜，它到底还安然多久？闪烁日光灯，原来它就是种烟火。感觉到的春风夏雨，隐藏在双眼，就这样迎接着阵雨。说好了暂缓再继续。I stay with you， 等待着日出，不想说的泪多辛苦，总有人会嫉妒。Stay with you， stay with you， 明天更清楚，清楚，直到有一天再幸福，害怕不再舒服。写下无助的第一步，害怕不再舒服，害怕不再舒服，写下无助的第一步。太美好了，画面太美好了。